不是爱情不好找，是你没穿始祖鸟。不知道为什么啊，最近迷上了冲锋衣，就感觉这一个新款的以太蓝这个颜色看起来太鲜了。如果你觉得那个贝塔 LT 黑色穿的人太多，就想穿一个不一样的颜色，那这个新款的以太蓝颜色你真的可以上身尝试一下。你可以看一下各路网红潮男潮女对这个颜色都是爱不释手。这个颜色呢，它是比较特殊，以太蓝，因为它这个颜色是偏淡的啊，而且凑近看一下，它是很柔和的一个颜色，很多那一种都是湖蓝色眼嘎。整件衣服压胶的位置呢，这个拉链远看其实像是一个灰色啊，但是其实它是一个浅绿色，而且看到没有，把拉链拉上之后，它两边合在一起，严丝合缝，这就是鸟的魅力。以太蓝刺绣这一件呢，它是属于一个深灰色。咱们把帽子戴上，看一下全身的一个上身效果。老彭呢，我178 140，我穿的是一个 L 码，就是像这种比较偏合身，稍微宽松一点。我是老彭，你们觉得这一件鸟的以太蓝怎么样？下期爱想看点啥？